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调理我们嗓子咳嗽、咽炎、嗓子发干的方法。冬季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多喝些白开水。很多人不喜欢喝水，一定要改掉这个坏毛病。还有一些人每天喝很多的茶，但是呢，也要喝白开水，因为你喝茶，它不代表你喝的白开水所起到的作用。好，下面的呢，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，把我们的嗓子咳嗽、咽炎这些问题给它调理好。我们做这个呢，就是刮我们大拇指的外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从我们的大拇指往下一直大于际根，从这个位置开始进行刮，自己数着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多少？做300下。如果说你特别严重的，可以再增加一些数量，或者是你做个100次也行，根据自己的情况轻和重来去做。刮的时候注意不要把手皮给推破了。如果你的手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涂一点润肤乳，然后再进行推。好，推完了以后换另外大拇指的外侧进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也是做100次或者是300次。这个方法呢，比较好做，但是你坚持做呢，效果非常好。好，希望大家认真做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，谢谢。